请藏族著名的歌唱家才旦卓玛老师前两天刚刚从国外演出归来，今天呢也风尘仆仆地赶到了我们的现场。我们现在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才旦老师为我们演唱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祝各位领导和同志们葬礼新年好，祝大家吉祥如意，扎西迪赖。